听到打呼声，千万不要捂耳朵，请记得帮我好好听一听。这种不用担心，人一点事都没有。这一种很吵，但没有事，大多是因为真的累到了。这一种优雅，但也没有事。这一种抑扬顿挫，放心，也没事。这种听着会冒火，但依旧没事。这一种还等什么呢？赶紧送他去医院吧。那你是哪一种呢？记得留言告诉我。